我是主持人燕子，今天要给大家伙介绍的是家住长春的崔发崔大哥。崔大哥呢，今年78岁了，现在跟女儿一家住在一起。崔大哥说，这辈子他跟老伴儿没拌过一句嘴，没吵过一回架，到哪儿都是夫唱妇随。可是，一年前跟他相守走过52年的老伴儿去世了，怕崔大哥一个人过不下去。老伴儿甚至在去世2个月前就交代崔大哥，说：“等我走了，你就再往前迈一步，再找个伴儿吧。”崔大哥说，当时听到这番话的时候，他的心里真像打翻了5味瓶一样，不知道是啥滋味。这一年多的时间，崔大哥的心情一直很低落，看到父亲这样的状态，子女们担心了，于是呢，就给父亲报名了原来不晚，希望尽快帮父亲再找个伴儿。你好，谢谢你好，谢谢你好，原来管红娘小学啊，好，你这下来挺早啊。啊，崔发78岁，丧偶，退休金3600元，住房情况跟女儿同住，那就是10来分钟吧。哎呦，在外面等我们10多分钟啊，不冷啊。那走吧，心情好，那不冷了。哎呀，心情好，不冷了。哎，为啥心情那么好啊？你帮我知道吗？对中老年人付出多少代价呀？我能不高兴？哎呦，那走吧，走走走。78岁的崔发崔大哥身体硬朗，还没等到家呢，崔大哥先给我们介绍起了小区里的室内公园。有时在那溜着玩啥的。挺好挺好，这不是说室内公园吗？对，是，那里还有鱼。这玩意儿还真有鱼。还有大的呢。大鱼。大铁鲤在那边呢。你看。这环境。这是羽毛球。那乒乓球，这些都是让你们免费使用。对对，都是业主活动区。崔大哥家小区里的室内公园是真不错呀，不仅景好，运动项目也多。崔大哥说自己在这儿啊，已经住了17年了。这说着唠着呀，崔大哥就带我们来到了家里。这一梯两户啊？四户。啊，一梯四户。好，你坐上，坐上，坐上。这就是。我不会花钱，肯定不会花钱。这我闺女。那我儿子，哎，你好，哎呀，这是要给你找老伴儿，姑娘儿子都来了。虽然老爹平时跟小女儿住在一起，但因为工作忙，小女儿有时也很难顾及到老爹的全部，所以崔大哥的姑娘跟儿子还是很支持父亲再找伴儿的。支持，都支持。我们儿子都同意，给他们减轻负担，他能不支持吗？大了憋气嘛，找老伴儿是不是？都有归宿。哎呀，会有关照啊。也给他们减轻负担，你说姑娘，你说对不对？小菊，我说的就实话。我有头脑这感冒发烧，谁是看我呢？还是老伴儿，最后陪你走还是老伴儿。孩子心有力不足，有个人啥的，说不话啥的。我们有时候也出去，不能总改家。但是子女就有子女的支持，你这老伴儿好找啊。好找，这玩意儿就看缘分吧。崔大哥说，他跟老伴儿在女儿家生活了17年。一直生活得很幸福，可一年前老伴生病去世了，让他一时间有点接受不了。这阴影到现在也恢复不了，总做梦啊。老伴这年不了的，过了52年。52年。他病就是也不少，他这回得的是脑梗。原来有高血压、心脏病。崔大哥跟老伴儿风风雨雨走过了52年，两人一辈子都没吵过架，也没拌过嘴。老伴儿生前特别想去长春的净月潭溜达溜达，但因为老伴儿的心脏不好，就一直没去上，这也成为了崔大哥终身的遗憾。我最亏心就是老伴儿让我上净月潭旅游，没达到他。上哪儿旅游？净月潭。净月潭，都没达到，为啥呀？不敢去啊，孩子。心脏病那时候说犯了，不好办呐。我这就是一生就是比较愧疚这点事儿。就是老伴去净月潭旅游，没去上。走临走2月吧，他跟我说句话，他说我可能陪不到你到底了，你找一个吧，给你过终身就完了。老伴儿在去世前就嘱咐崔大哥，让他再找个伴儿过好往后余生。崔大哥说，老伴儿也是怕他会感觉到孤独，犹豫了一年后，在孩子们的支持下，崔大哥终于决定要往前迈一步了。
您之前是哪个单位退休的？化工工厂。化工工厂。在四通东路这岗子。您现在退休金是多少？3600。3600。嗯。你到我这儿来，你有房你住住去，你有你劳保险我也不要你，就花我的钱。我找一个身体健康，没有不良爱好。什么不良爱好？有的打麻将，抽烟，抽烟绝对不行。我一闻烟就中毒，就是反胃。再一个，心眼儿心善的，我应该对他好，到我这绝对不让他高兴，还得，哎，还没活。崔大哥说，对方有没有退休金，有没有房，他都不在乎，主要就想找个身体健康、心地善良的伴儿。那不知道家住长春的73岁的王艳芳王大姐，是不是崔大哥想要找的意中人呢？哎，你好，王大姐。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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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原来不往红娘小区。哎，王艳芳，73岁，丧偶，无退休金，住房情况跟儿子同住。我记得之前我给你打电话的时候，你说是在团山小区。嗯嗯，还要办证来呢。那他给这块给的房子。啊，谁给的？就是上边呗，社区。啊，社区给的房子。嗯嗯。那咱这房子不是自己的。公租房啊。公租房。嗯，公租房。下了不到半月，也就半月左右。哦。嗯。那你之前住那个地方呢？那个我是在那租的。是租的房子，嗯，那你就没有自己的住房？嗯，自己的房子卖下来。怎卖的呢？所以原先我家老头儿不做买卖嘛，做买卖那些年赔了嘛，所以说房子就卖了嘛。因为年轻时老伴做买卖赔了，为了还饥荒，就把家里的房子卖了，所以现在73岁的王大姐住的是公租房。那现在这么大房子，你自己住吗？我哪自己，我孙子儿子嘛，就是嘛。啊，现在跟孙子儿子。那，啊，平时你自己住这间屋？那反正我儿子也住这屋。完了，你住这儿？嗯，反正，嗯，有时候我儿子住这儿，我住这儿。嗯呐。没有单独自己的屋？没有。90多平不太合理啊，2室2厅。可以，嗯，规划规划。对，你自己再规划规划，自己整出个再单独隔出个小房间啥。嗯呐，反正暂时也没整，嫌费事。那你这在这跟儿子住，这也不太方便呢。嗯，这样就住吧，咋整？王大姐说，自打他们卖了房子后，就一直跟儿子孙子一起生活来着。1年前，老伴因为心脏病去世了，王大姐的心也跟着空了。老头没1年多了，他就是也是心脏病，心脏不太好，完了最后摔一个跟头，完了也就是半年左右就没有。老伴走后，王大姐心里空空的。在电视上看到我们的节目后，王大姐也想找个伴了，但没有退休金这点让她没有自信了。说我家老头不是总是上南方那边做买卖，所以说吧，家里3个孩子没人照顾，我呢就没有找着正式伴，就是干临时伴了。要不然的话，我像我这个年龄，能说没有劳保吗？是不是啊？王大姐说自己没房没退休金，所以找老伴儿啊也没有太多的要求，只要不介意自己条件就行。我本身我没有劳保，他必须他得有退休金的。嗯，完了有住处啥的就行呗，是长春市内的。王大姐说只要对方不介意他没有房没有退休金，并且能够在长春本市，他就能接受。红娘觉着王大姐这些个要求咱崔大哥基本上是符合的，于是就给两个人牵了红线。行，挺精神，走吧。没事。嗯嗯嗯嗯，上去一个就行，别都上去得给人吓着。你等着，你等着，你等着吧，我们也快。走吧。哎呀呀呀，哎，你好你好。哎，我大姐在家都等半天了，啊，走，咱进来吧。快进来，不用换，不用换，行。哎呀，别换了，别换了，孩子，来。哎，我说马背挺干净，不是收拾多好。哎呀，哎呀，干净，还干净。我给你们彼此介绍一下啊，这个姓崔，崔发啊，然后姓王，王艳芳。嗯，王艳芳啊，哎，好好。嗯，然后这个是那个姑娘啊。那孩子挺好，嗯呐，挺好，嗯呐，挺支持老爹来找啊，嗯呐，挺好，一看就挺好，这孩子，小老婆挺好，嗯，看他性格，我看也能挺开朗，不是那么那个，他郁闷这个我最烦那人，我觉得还可以，还嗯还行，啊，挺有眼缘，嗯。
刚一见面，俩人对彼此的印象都不错。王大姐说，第一关这算是过了，那得跟崔大哥说一下自己没劳保这事儿啊。我怎么的呢？我为什么我现在没有劳保吗？我不是说原先我家老头吧，这不是也在汽车厂上班吗？完在那儿，完他就下海了，下海完了就，就在南方那边就是做点买卖，做点买卖呢。所以说我那这三个孩子，三个孩子也没人照顾我，你说我上班怎么整？所以说就把我的班给耽误了，哎，完一直就找点临时工干，所以说就没有劳保。有医保没有？就是社办那个啊，社办那个啊，现在我就是一月开160块钱那个。哎，我说这工资事儿，以前没有找啥没有吧，我就提3600多块钱，当了生活费，我不需要你这有劳保我也不要你钱，人家还不说，就花我这个钱。听说崔大哥不介意自己没劳保，王大姐挺高兴的。与此同时，崔大哥也想跟王大姐说一下自己的一个短板。他在闺女家啊，闺女家过到现在到17年了啊，这个我不介意，这个不介意，只要孩子对我们没有啥反感，我不介意这个。反正他要住那大房间，反正还可以，是不是啊？要房间那么大，互相不干涉还可以。要咱这到岁数就跟人年轻的，是不是？这好像各方面人家对咱们有啥反感还不好。王大姐说，要是孩子们好相处，她也不是特别介意跟崔大哥姑娘一起生活，但她得有个要求，希望崔大哥能答应。那我要跟呢，我呢，因为都这个年龄了，我要想干啥呢，我就得登记，不能是好像在一起那么过。哎，如果你对我没什么，他对我没什么意见，我们就先登记，是不是？那就属于正式的了，是不是？那不登记，那稀里糊涂是咋回事啊？再说我们这个岁数吧，完了，如果要是你大哥你对我是没什么意见哈，完了呢，咱们这以后结合到一起呢，我觉得咱这个岁数要是该登记也得登记，因为别看这个年龄了，是不是？咱都不是说差别的。你说也不像人年轻人，是不是？两个人好像互相处完就在一起住啥的，因为咱这个年龄了，是吧？咱要不登记回去，完万一有点啥干啥，叫儿媳妇瞧不起，你看跟人老头过去了这那的，你说是不是？不好听，反正你考虑考虑这个。年轻时的就二婚，对，也都当好官司，没有登记的。你所以说你我接触不少人，年轻人都不登记，因为。咱们这么大岁数吧，登记不登记，他没有共有财产，肯定没有了。咱我也不想要什么财产。对，我说那意思吧，必须咱有个那啥呢，在人家看着人家属于正式的那什么了。因为我的思想吧，还是老话老思想，哎，不登。对于王大姐提出登记的要求，崔大哥跟他的女儿有些想法了。那对于登不登记的问题，双方最终能否谈拢呢？广告回来，相亲继续。崔大哥跟王大姐两人对彼此的基本情况都很满意，崔大哥不介意王大姐没退休金，王大姐也能接受跟崔大哥女儿一起住。只不过王大姐提出想要登记的想法，崔大哥跟女儿有想法了。也都这么大岁数了，70多岁了，我说话不好听啊。你说，就他们再往下在一起，10年20年顶，就是多数。那时间长能等于，咱能拖年呢？满那是10年，这都不错。对，那都是，那都是。其实吧，就想要一个名分，是吧？哎，对对，那没有别的意思，我没别的意思。大哥，对于登记这事咋看的呀？我是不咋同意。你的想法不是没啥必要，这种大事。要年轻点，然后70或60，你提登记我都不说啥，是不是？也不说登记什么保险或者不登记不保险，我现在不寻那事。就是两个合得来，保证走到头。若心情不融洽，那肯定走不到头。那登记也不一定是走到头，登记了感觉俩人说不一块儿，性格不性情不一样，也不一定走到头。不登记，那稀里糊涂，那这两人都这么大年纪了，你说那见儿女儿媳妇啥的，好说不好听的，是不是？跟老头子去过去了，那多不好啊！
崔大哥跟女儿都表示啊，这个岁数了，登记没必要了，就想找个情投意合的伴儿，搭伙过个日子就行了，不想再节外生枝了。但王大姐不认可这个说法。我不喜欢，因为这个岁数我不喜欢搭伙过日子，那玩意不像年轻啊，咱们正经过日子是不是啊？嗯，咱也不是说跟这老头跟哪老头好像就到人那待两天半就干啥，那也不行。你跟儿子碰过头啊？啊，这玩意儿是多大事儿，是不是？嗯，啊，那就行，行，可以，对，可以，哎，好，啊，行。完了，上班忙。我告诉你，是不是？那行，好，好。最后俩人因为再婚领不领证的事儿没谈拢，今天这亲呢也就没相成。王大姐觉得甭管日后她嫁给谁，这再婚呢都得领证，要不然呢在儿子儿媳那儿好说不好听，这事儿她接受不了。而崔大哥这边呢，虽然相亲的时候不同意领证这事儿，但回家之后他们一家人对于这事儿又商量了一下，最后呢都觉得要是以后两个人真处好了，那登记结婚也不是不可以。只不过呢，王大姐没有退休金这一点，崔大哥的孩子们有点介意了，他们都希望让父亲找一个多少有点退休金的另一半，这样呢两个人日后生活的压力也能小一点。那告别了王大姐，红娘又给崔大哥介绍了一位家住长春、有退休金的、跟崔大哥年龄相仿的陈大姐。那他们俩能不能有点缘分呢？哎呀，孩子！哎，你好，大姐。小菊。哎，对，你好，大姐。原来吧，红娘，小菊。哎，好了，来，好，走吧。哎，陈静伟，75岁，丧偶，退休金1300多元，住房情况跟女儿同住。这房子是姑娘的。我以前我老伴给我扔的房子吧，老伴今年死19年20年了，扔的房子，老伴长癌症，我拉了一些饥荒，我那时候我没有工资，我给那房子就卖了，给老伴治病还饥荒了，那房子才卖8万块钱，完了就是我就没有家了，我就跟孩子在一起了，跟这孩子，这是大姑娘。陈大姐说，20多年前她的老伴就因为胰腺癌去世了，当时为了还给老伴治病欠的钱，就把他们的房子卖了。现在他是跟大女儿还有外孙一家生活在一起。别看这屋里堆得满满登登的，但都是孩子们的东西，他自己的东西特别少。我啥都没有，我衣服很少。我衣服不像人家，像我看那电视里开立柜，人家衣服有的是，我没有，我啥没有。你看我就这几件衣服。这东西都是孩子的。阿姨就这几件衣服，说说，就这几件啊，就这几件衣服，夏天穿夏天的衣服啊，冬天就是现穿现买。这好像连10件都没有。没有，就是这衣服，你说我特肩上，哎呀妈呀，这都坏了都得穿。夏天呢，我就穿这几件衣服，那冷了呢，你看我这衣服都很简单，这衣服都很简单的衣服，完了呢就有几条裤子，我出门我愿意套上就套上。陈大姐不仅衣服少，鞋也很少，而且基本上都是自己做的。没看我穿的鞋都那啥玩意儿，以前的高跟鞋我穿祥福那什么腰子高，我给剪了，我自己再改了。你看我改的鞋，看我穿都我自己做的鞋。这也是你自己做的？都我做的，我做的鞋穿呢。这就我就这点东西，我啥都没有。就这几双鞋、啊、就这几双鞋，夏天有夏天的，夏天就没搁这屋里头。之前是多高的腰啊，让你改了？哎，这么高的都是我手工做，就刚做不两天啊。拖鞋啥的不是，都是棉鞋，出就我上外头走圈去，我就穿那穿自己做鞋，不露就行呗、这么大岁数，你说不露又就行？你说的就现在我就穿，又穿貂又穿啥的，我不还是没啥玩意吗？你得考虑你自己有家有啥没啥。衣服不到20件，鞋能改就改，不能改就自己做。陈大姐说，没办法呀，谁让自己退休金低呢？然后你现在退休金是多少呢？1300块钱，那孩子挣都少，这房子还有机会贷款，这房子孩子没买6-7年吧，才还上多少钱？没还上多少，一个月扣3000多呢，孩子都2000多钱，活不活了？就所以说，我的钱就给孩子补孩子，贴着在这块房贷，就给孩子花了。我就是为啥我这么节省啊？
这不是我给拉的几万，那我也得给干啥玩意儿，也得帮孩子还。其实陈大姐的孩子们都挺孝顺的，也不希望她这么节省着生活，但住在姑娘家的陈大姐总希望能帮孩子们减轻点负担。人家的房子我这是都老了，我希望还是自己找个家，不愿意跟人家在一起，不愿意跟人家在一起，老了有个伴儿。你这孩子都走了，自个儿在家要有个伴儿啥玩意儿的，是不跟我唠嗑啥的。不到100平的房子住着祖孙三代人，陈大姐总觉得自己有些多余，而且随着岁数越来越大也越发的觉得孤单，所以她想要找个伴儿的。我给你找伴儿吧，人品得好，我就想找一个老了和年轻的互相有爱，没有什么毛病。你疼我，我疼你，不要斤斤计较的，我跟谁都不斤斤计较的。陈大姐想找个互相疼爱不计较的另一半。红娘觉着她跟崔大哥的年龄相仿，都是丧偶的，又都很孤独，所以就把两个人介绍到了一起。那这两人见面后又会发生哪些让人意想不到的事呢？广告回来，相亲开始。陈大姐跟崔大哥两人都住在长春，年龄相仿，都想找个真心实意过日子的伴儿。于是红娘就把俩人介绍到了一起。呀，那你好，你好，来，快，恭喜！不用换了，你换吧。看你这鞋呢，不好收拾。这呢？哎呀，姑娘。哎。这个是陈静伟陈姨，啊，然后崔发崔叔，啊，握个手吧，哎，没事。我阿姨身体好，说就怕就今年一点都不冷，我，啊，不冷，我出门我上外倒垃圾啥，我就穿那一个线衣，啊，没事，从来不感冒，体质不错，天天有时候出跑步，啊，我长大虽没吃过药，也没染过头发。哦，对，这都是自然的头发，自来弯儿。对，不是头是烫的，不是自来弯儿，啊。但是这个颜色是自己的。嗯，颜色是自己的。嗯，身体挺好。身体挺好。啊，这个是我闺女，我叔的姑娘。啊，哎，你好，阿姨。你好，孩子。哎，就是特别支持老爹找伴儿。当时一进门，我看着就，因为他跟我俩岁数比较般配。那个这一点我也挺可信的，我看着她这个女儿，我也没啥反感，也挺好的。第一眼看着咋样？还行。有眼缘没？有啊。嗯，平时我老哥挺善。刚一见面，俩人对彼此的印象都不错。随后的了解中，让崔大哥更加认可了陈大姐。看看屋不？还是坐着？不用看啊，不用看屋，不用看的。看屋，来，走，往那走，走。不用看，我也没空收拾。老爸去世以后，我也没啥心没有。哎呀，行啊，身，这个物资这东西都没用，就是身体好是最主要的。咱生啥也没带了，死也带不走。对我来说，你像这孩子说，我家我那么大个闺女家，我没啥玩意。你看我那衣服就几件，我的鞋啥都我自己坐着穿。那我你看我穿那些都我自己改的，高跟鞋我自己改的。挺仔细哈，这你手手还巧，手巧。是不是啊？你看着吧。阿姨连就是春夏秋冬四季的衣服不超过20件。没有，我就是临时穿临时买，我不经过那些玩意儿。不长那玩意儿。那我一天在屋里就是做个针线啥的了。做鞋垫儿。哎，这没事，我就这冬天我就出了跑步回来以后。跟我老伴儿一样。嗯呐。嗯，这一包这是个缝这那整个兜上就这，你做闺女，闲不着啊，闲不着。嗯。不是木天炸。挺实在的，瞅着。想找老伴儿，他就实实意，他抱这个态度来。崔大哥父女俩都觉得陈大姐很实在，是个正经过日子的人。而且当听到陈大姐讲述跟之前老伴感情过往时，崔大哥更是感叹这个女人好啊。我就从来我和我那老伴儿都不闹意见。嗯，他死我总哭，就那时候我原来他给我扔那房也一楼，坐花园哭，整天哭。我俩也不闹意见，也不捂的。嗯，他一辈子没黄过脸，他突然走了，接受不了。嗯，是太突然。太接受不了，就4个月就没有了。就是咋伺候他，我也没说的，说的烦他呀咋的。啊，
那一点也不烦他。这一辈对老伴吃鱼啥都给摘出来，嗯，吃鱼都给摘出来，怕那我那老伴吃鱼不吃别场，就吃紧的骨那一条，嗯，那条肉给他摘出来的，这才叫夫妻感情。崔大哥说陈大姐是个好女人，而随后陈大姐说出的一番话更让崔大哥认可了陈大姐。我不再说的有干啥我烦我孩子，不太烦我的，这我就要善人爸要疼了我就多个女儿，你看看感谢阿姨，嗯，心眼多好，他跟孩子一起住这情况能接受吗？能接受，我也能给他做饭啥玩意，这一点我特别感激，不烦这个带儿女在一块住，这一点就一般做不到。再一个，我到这儿来给你做饭、收拾屋，这又一点。陈大姐能接受跟崔大哥的姑娘一起住，这是让崔大哥最满意的点。崔大哥说呀，陈大姐的情况他了解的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得让陈大姐好好了解了解他了。老伴去世快一年了，我是医保，我工资3600。嗯，就找点成的在一块儿，你对这工资你怎么想的，怎么安排的，你咋安排的，这个事儿你自己说算，我说算还得你说算吧。我这一辈子我不愿意经过谁东西，你看我这么安排，你看你能不接受，你那工资一退休的工资吧，年纪千金我不管，我这工资全拿出来，你把你工资留着花我这个行。陈大姐对崔大哥的经济情况很满意，这也让崔大哥更胸有成竹了，他觉得陈大姐就是他想要找的伴儿。从那个面部来讲，从一言一行讲，对过日子方面还那么仔细，我寻思基本能给我找到头。哎，我那么想的，对我那么想的，这俩能说到一块儿，坐到一块儿，这是一盘定音，就跟你说，我这是讲究这块一盘定音的。对对对，当然是，但不要像年轻人处3月、1月、1年，没必要的。你演员行，人行，人行，嗯，人行挺好的，也挺满足我的心意啊，挺满足的。那就处处啊，处处吧。行，你要跟我爸在一起，那就跟我妈似的，我肯定就是这么说吧。跟我在一起你就享福，那我肯定我陪你。这干啥活都没有。要不我走，我跟孩子说，我说他如果有孩子，在一起天天回来吃饭，我做饭吃都没问题，都没问题。行，你帮我忙了，玉丁。崔大哥的女儿说，今天看到父亲能遇到心仪的另一半，他是打心眼里开心呐。虽然他们一家平时跟父亲住在一起，但是因为他工作特别忙，老公呢还经常出差，所以自打母亲去世之后，家里经常是父亲一个人，他是真不放心呐。这回好了，父亲牵手成功了，家里要添人进口了，他也放心了。崔大哥的女儿还说，等父亲他们俩处好了，就找个日子把两家人叫到一起见个面，帮老父亲他们办个简单的仪式，到时候啊，一定邀请红娘来喝喜酒，见证他们两家人的幸福。那我们也期待那一天早日到来。那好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原来不晚，咱们明天再见。